发球，正手相持，回回反手。王一蝶再战王芒宇，谁能够拿下比赛呢？大家好，欢迎回到一品盘。我们今天来开场王芒宇和王一蝶的对决。王芒宇现在是第一局6-4领先。他们两个目前都是国培的主力选手，但是王芒宇的排名相对会靠前一点。有些擦网，再拉起来，两个人也。双方一个防守的相持，王一蝶率先发力，发勾手抢攻，王芒宇11-8先拿下了首局。他们两个人的主管教练都是小将，也算是一场同门弟子的内斗。王芒宇是出生在1999年，王一蝶比他大2岁，1997的。他们两个人打法都是非常的先进，是现在主流的女子技术男性化打法。王一蝶现在是第二局9-6领先。漂亮。漂亮。今天双方还是以防守的相持为主，看谁能够先去变化，先去调动。连续的顶住，突然变线。其实王一蝶的正手相对于王芒宇还是有优势的，打马尽量比较高一点，看今天能不能够发挥出来。搬出台反拉，连续的看住，王一蝶是发了一个搬出台，然后等待下板的反击，漂亮。这种凝聚力啊，还包括这种团结的心，有的时候又是一个搬出台的发球，下板的这板反拉太凶了。因为他们是同一个教练的，虽然对彼此的打法也是比较熟悉，导致王芒宇的防守今天有点发挥不出来。反出台反拉，漂亮！这个球一个发球抢攻，帮王一蝶4-6拿到第3局的局点。回摆之后，王芒宇上手连追两。现在王芒宇还是顶住了防守位，不断的去加高质量，连续追分。反手相持，漂亮。哦，好球！一个防守的调打，帮王一蝶11-9拿下第3局。又是反手相持的强对抗，正手短。双方又是一个防守的相持球，王一蝶率先变到了中路。球，哎呦，这个球发一点。对于这场比赛，你有什么想说的呢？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互动。反手连续的并住两个人，王芒宇率先的变向。哎呦，擦边！近期的王一蝶，他的表现也非常的抢眼，多次击败了孙颖莎还有程梦，最新的世界排名来到了第4位。给中路，漂亮。王芒宇这球是率先发力，变了一个直线，因为直线的线路比较短，虽然他的威胁会大很多。给中路球，这个球没有办
办法，王一迪是被动。哎呦，漂亮！现在的王一迪也是加大了正手的使用频率，帮他拿到了5-3的领先。这两，漂亮！毛毛鱼防守变了一个直线，防守的实力还是要厚实一点。哎呦，好球！正手连续相持，哦呦，漂亮！王一迪的这个防拉角度太刁钻了，整个球都是往外拐的。王一迪现在是7-5，领先两分。我们发球，把中路短的反手7把。先是一个夹撞，再来一个发力。汪毛鱼还是更依赖自己的防守。哦呦，好球！汪曼玉的压力更大了。随着汪毛鱼的弧球出界，王一迪是以7-7拿到了赛点。回摆上手，漂亮。王一迪发球，最后是王一迪赢下了比赛。